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越南新闻主持人李冬梅。首先感谢大家的支持，今日带给大家的新闻主要内容有：余茂春回应《环球时报》，没人比中共更恋冷战；防美国大选时中共侵台，美日加50,000人将夺岛军演；美国官员说中共无意炸关岛基地视频，纯属宣传；反侵犯人权，丹麦养老基金出售全部中国股债；菅义伟同习近平首次通话，未提及邀集访日；北京明年实名购煤气罐；边界持续对峙，印度军队被授权可开枪自卫。下面请收听新闻的详细内容。余茂春回应《环球时报》，没人比中共更恋冷战。9月25日，美国国务卿蓬佩奥的首席中国政策顾问余茂春在推特上再次回应中共《环球时报》的署名谩骂文章。余茂春说，没人比中共更痴迷于冷战了。几十年来，中共一直被马克思列宁主义教条所误导，认为美国必要衰落，这个是自欺欺人，只会起到哄骗自己偏执的头脑，同时安慰自己对自由的恐惧。环球时报英文网周五刊登复旦大学教授沈日的文章，针对余茂春周二22日在一场香港问题和中国政策的论坛中的讲话。文章批评到，余的言论反映美国已经接近霸权时代的黄昏，余茂春仍然生活在冷战时代。余茂春究竟在周二演讲中讲了什么？有人提问应该怎样看待中美冷战和中共军队问题。余茂春强调，这个不是中国和美国的战争，是中共和中国人民以及自由世界的战争。余茂春说，多边主义的基础是拥有共同的价值观。听到习近平在联合国谈论中国是多边主义的拥护者，这个是非常讽刺的，这个完全反映出他没有自知之明。余茂春被看作是川普政府中制定中国政策的关键人物。国务卿蓬佩奥说，余茂春是我团队的核心。余茂春推动川普政府对北京采取了强硬路线，所以激怒了北京。防共军趁美国大选侵台，美日加将举行近50,000人利剑夺岛军演。美国太平洋舰队和日本自卫队宣布，10月26日至11月5日，美国举行大选期间，美日加三国将联合在鹿儿岛县进行夺岛演练，到时至少出动4.6万名兵力。针对中共军队过去一年来不断派战机侵扰台湾，甚至在台海附近进行大规模演习，美国海军前副部长克罗普西17日指出，他们是为了侵略台湾做准备。他判断在美国总统大选的重要时刻，美国介入国际冲突的可能性降低，中共有可能趁机攻打台湾。因此11月3日这个礼拜对台湾来讲是危险的。日本25日表示，日本自卫队将与美军实施名为利剑的大型联合统合军事演习。届时日本将派出3.7万名自卫队员、20艘舰艇、170架航空器参加演习。这个将是疫情以来在日本境内进行的首度美日军演。美国太平洋舰队官网24日公布，军演将动员大约9,000名美国海陆空官兵，演习范围就涵盖日本本土至冲绳县的周边海域。加拿大皇家海军哈利法克斯级巡防舰亦都将参加这次军演中的海上训练部分，但美方没有透露加国参加的具体兵力。另外，据日本放送电视台报道，在卧蛇岛举行的模拟离岛夺岛作战演习，日本自卫队仲将出动约1,500人，和美军陆战队约200人进行联合军演。美国指挥官说，中共模拟炸关岛基地视频纯属宣传。大约一周前，中共空军官方微博上发出一段视频，
看上去是中共模拟轰炸关岛的安德森基地。9月25号，安德森空军基地指挥官空军准将斯隆对中共空军轰炸视频做出回应。斯隆说，视频本身纯属宣传，只是企图胁迫和激怒我们。关岛是美国主要的空军基地，对于应对亚太地区任何冲突至关重要。中共空军在9月19日公布了这段视频，就被发现视频中一些片段来自好莱坞大片，引发中国网民嘲笑。9月21号，川普接受福克斯同朋友专访，主持人提到这个视频，问总统如何应对来自中共的威胁。川普回答说，如果他们继续玩下去，那他们就会遇到一些大麻烦。斥中共侵犯人权，丹麦养老基金释售中国股债。拥有200亿美元资金管理规模的丹麦养老金基金阿克德米克9月24号发公告表示，将出售价值4亿丹麦法郎约合6242万美元的中国股票和中共政府债券，并将出售所得资金投资到其他地方。基金负责人霍尔斯特表示，我们长期关注中国，有充分证据显示中国系统性地侵犯人权，我们不能再对此视而不见。他表示，基金除了确保投资者可以有良好的退休回报之外，也要承担社会责任，所以很难将中国纳入投资组合中，在这种情况下必须对中国撤资。此前，阿卡德米克养老基金曾经因人权问题将沙特阿拉伯、泰国和伊朗列入黑名单。这家基金是在美国联邦退休储蓄投资委员会之后，全球第二家宣布不再投资中国市场的基金组织。美国联邦退休储蓄投资委员会5月13号发表声明，停止对一些中国公司的投资计划。这项决定涉及超过410亿美元的资产规模。菅义伟和习近平首次通话未提邀集访日。9月25号，日本新任首相菅义伟和习近平进行了首次电话会谈。菅义伟在通话之后对媒体表示，稳定的关系不单止对我们国家重要，而且对地区和国际社会也都很重要，我要履行这一责任。由于疫情爆发和一系列国际冲突，习近平今年初对日本的国事访问计划被取消。菅义伟说，他没有提起是否重新安排习近平访问。就在菅义伟和习近平通话前几个小时，日本执政的自民党做出决议，要求取消邀请习近平访问日本。今年中共强行在香港推出国安法之后，日本政界已经多次出现要求取消习近平来访的声音。自民党的决议说，在钓鱼岛方面，中方船只对日本安全保障的威胁日趋严重。在疫情方面，习近平对疫情传播负有责任，如果邀请习近平以国宾身份访日，势必会贻笑大方，应正式取消邀请。菅义伟在与习近平通话之前，已经先后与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川普和韩国总统文在寅通了话。菅义伟说，他与川普电话会谈时，双方重申美日同盟的重要性。菅义伟透露，川普总统话俾佢听，如果发生任何事，佢都可以24小时随时打电话俾川普。可见川普对日本嘅重视程度。中共内外交困之际，北京明年实名购煤气罐。9月25号，中共北京市人大常委会通过咗《北京市燃气管理条例》，规定北京购买煤气罐实行实名制度。燃气供应企业应该如实记录用户基本信息以及用户持有气瓶的数量等。条例还规定，燃气供应企业定期免费入户安全检查，用户无正当理由不能拒绝安检。该条例将从2021年1月1日起实施。这个是中共实施的又一项实名制。
早在2012年，北京就實施實名制購買菜刀。2017年，中共十九大前夕，當局已經下令北京各超市將各種刀具全部下架。直到中共十九大結束，而新疆的民眾除了不能夠買刀帶刀之外，家用刀具還要打上身份證號碼或者二維碼。去年十一前夕，北京當局更是草木皆兵，除了禁止超市賣刀具，禁止放飛鳥類、風箏，連去廁所都要實名制。當局規定，民眾想使用北京的公共廁所，必須先提高身份證做登記，包括手機號碼、大便定是小便、如廁時間全部都要記錄下來。如果在廁所入面的時間太長，還必須要寫一份200字以上的說明書，解釋原因。事實上，近年來煤氣罐亦都的確成為民眾反抗暴政的一種工具。不少被強行拆遷的民眾用煤氣罐和地方政府對抗，有些甚至引爆煤氣罐和維穩官員搏命。印中繼續邊界對峙，印度軍隊得到授權開槍自衛。印度媒體9月24日引用一位高級官員的話講，中印邊界的印度部隊已經得到授權，在自身安全受到威脅的情況下可以開槍自衛。官員說，中方以人數優勢壓倒印度士兵的策略不會被容忍。他指的是今年6月15日拿著鐵棍的中方士兵以人數優勢突然發起攻擊，導致20名印度士兵死亡。過去幾個月來，中印邊界持續高度緊張，兩國還在衝突地區陳兵數百萬，而且有大炮、坦克和戰機的支持。這個禮拜，印度和中國舉行了第七輪軍長級會談，雙方答應不再向前線增派部隊，但是雙方沒有撤回新部署的兵力。印度政府官員說，印度的立場是，既然中方打破現狀，率先派兵突破實際控制線，那你必須先撤軍。他還說，隨著天氣逐漸轉冷，雙方邊防部隊看來將在對峙中在高原上渡過嚴冬。觀眾朋友，如果你喜歡我們的節目，請點到閱覽新聞的頻道，點擊小鈴鐺訂閱，這樣當天的節目發布時，你會在第一時間收到我們的通知提醒。我們這個欄目還有很多其他種類的新聞提供給大家觀看，你的轉發也是對我們最大的支持。我們下次再見。